了。是来帮忙还是来捣蛋的？你是来帮忙还是来捣蛋？好了，好了，帮我。好了，好了。你是来捣蛋的吧？好了，好了，谢谢。好了。你就是来捣蛋的，折好了，你跳，还是折好了。好了，够了，可以了，谢谢你的帮忙。我今天要来清我的冰箱，可是有一群捣蛋鬼，然后来帮倒忙的。好了，你们去吃饭，去吃奶奶，好不好？来，好。哥哥你见，乖。
你马上吃饭了吗？没有，还没。先锻炼后吃饭。谢谢。好，我们回到家了。那这些米是刚出门之前就先泡水的，先放下去煮。然后还有退冰的鸡胸肉，先把饭蒸起来，我要先去洗澡。那今天要煮咖喱饭。好的，洗好澡了，那先来处理食材。
喱饭的奥义，挖个洞把咖喱填进去。填不进去了。啊，没关系，这样它的饭就会到时候就会充满了咖喱酱。